这是在台中市的北区中央市场使用将近有50年，最近原址在启动改造，但是呢，在今天下午接近2点钟传出了公安意外，工地的整排鹰架被强风吹到都倒塌了。好，看到呢惊险的画面呢被旁边的行车记录器给拍下来，整排的鹰架总共呢砸中了6辆的汽机车，哇，看起来真的是蛮可怕的。其中有一名27岁的骑士，他刚刚好呢在行驶的时候呢被波及到，还好这个男子呢他只有手臂擦伤，意识很清楚。而警消初步研判呢，可能是因为风太强了，导致呢鹰架倒塌。不过呢，详细的事故还在调查当中。